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，你这小儿教我雅兴。Oh!
做不成，又被你这猢狲欺负。哎呦，哎呀，老夫横竖是动弹不得了，非吃一颗虚狗老弟炼制的还魂丹药不行啊！哎呦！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啊！老夫没剩几口气了哟，哎呦，疼啊，疼啊！哎呦，哎，虚狗老弟好丹药，以他的脾性，准是又在哪个丹炉前摇扇子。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啊！老夫没剩几口气了。哎呦，疼，疼哎！不出户知天下，不窥友见天道。别来无恙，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，他的脾气我再熟悉不过。这老龙神力仍在，就是馋我的丹了，拿去给他便是。如此可教，如此可教。得此丹药，便有了开启那宝地的法力。这画中圣境，乃是我等合力打造的世外桃源。猴子既已归位，六丁六甲也当重聚了。哈哈哈哈哈！
不出户知天下，不亏有见天道。好汉别来无恙，一粒金丹一因果，我命由天不由我。喝喝喝，小老弟今日弄点什么？这回保你能喝个够了。没有称心的葫芦可不行。唉，天上宫阙回不去喽，一醉解千愁。闲话少提，我没兴趣。既然来了，我便帮你把那身破铜烂铁换换。刀打好了，手痒得很，正愁没人来试。话说前头，我这刀铜浇铁铸，擦着碰着，概不负责。All right.
行飞。六丁六甲从不吃素，跟他比你还差得远，练好了再来。捶两下子。刀打好了，手痒得很，正愁。六丁六甲从不吃素。
绝寻中断。截住了！六丁六甲，从不。一身破。
中看不中用，银样蜡枪头，破铜烂铁也。现在我等兄弟姊妹往来无碍了。哎，莫小瞧了我等，这一路的艰难险阻，若是无我等相助，你怕是也难走到头。此地轻易不迎外人，老夫是看你有缘，这才带你进来。哎，这便要走了，记得常回来看看啊。
妖怪！吃了我吧，小生来此山中寻宝，不想遇见了妖怪，幸得英雄搭救，待宝物到手，定与英雄同享。哎，都说此地乃西天佛国，为何竟是妖魔呢？啊，若又入险境，可否再请英雄帮助帮助？稀奇古怪，圆溜溜，青皮红肉，黑骨头。这冰天雪地的，该去哪里找寻呢？好冷，给我火。火，哎呀，英雄这是妙法，要险些冻死在这雪岭。这边暖和多了。这山中有片瓜田，乃佛祖数百年前种下，吃上一口，益寿延年。只是这天寒地冻的，我又无英雄这般法力傍身，找寻起来，时时艰难。哎，此前有人瞧见一个胖头娃娃抱着西瓜跳下山崖，那人跑到崖边探看，没一点人影。料想那娃定是摔死了，却听得崖下传来孩子的笑声一阵又一阵，
吓得那人屁滚尿流都逃了。我猜疑这其中定然有千丝万缕的联系。莫非瓜田在那崖下？英雄不必在此守护，小生稍走片刻，待身体回暖，便自行离去。三番两次是你，竟都是不分好歹的愚善。大哥也有看走眼的时候，小小伎俩便能轻松骗来，你根本做不成天命人，还是早登极乐吧。
夫罢了。大哥交代的事情一了，来日再会。果然有慧根，放松些，这里可没有假道场的絮絮叨叨、打打杀杀。哦，好瓜熟了，尝尝。可别瞧不上这瓜，当年孙悟空就是用它炸了我那小童。来，进前来。既然寻到这里，有一样他俩都不会的本事，我可传授于你。手，禁字法，不杀敌，只克己，妙用何在？你自会明白。有位孙悟空的故人来找过我，说想清静清静，我便送他去了浮屠塔。你可曾拜会？偷说你是天命人，可这命若游了天，还有什么意思呢？
你是人是鬼？这么多年，我日日为你诵经，可你还是要索我性命吗？你有岂会知我动手时是何等心痛？你既愿毒未消，我佛慈悲，便再超度你一回。
药就是药，无可救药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哪怕遁入空门，也无法解脱。吾有因投悬市曹何故？吾有因
似读诗馆何故？吾有因诸色往往何故？吾有因慈悲颠倒何故？吾有因暗伏清背何故？是曰夕照见哲，万象澄澈，点光朝露，聚散离合。
Let me go.